为了照顾新北市内的低收入户以及独居老人等弱势族群，市府社会局在各区区公所成立了食物银行。而今天淡水的清水祖师庙捐了超过800斤的白米以及690包的面线，要给淡水公所的食物银行。而对于祖师庙的善举，公所也表示感谢，也希望各界能够多多借由公部门的平台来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为了照顾新北市的低收入户以及独居老人等弱势族群，新北市社会局在各区公所都成立了食物银行，为的就是要集合各界的爱心，不管是慈善团体、公庙还是民间企业所捐献的物资，都会纳进各区的食物银行，给急需使用的民众一个援助的功能。而今天淡水的清水岩祖师庙捐了将近840斤的白米以及690包的面线，要给淡水区的食物银行。啊，每年我们做事不都有举办这个平安礼道法会，很多先生代表都这样参加来参加这个平安礼道的法会，所以留下来很多这个物资物品，我们每年如果没领回去这些物品，我们都全部来交给我们淡水区公所来转换，给我们淡水区来这个比较低收入的这个家庭所需要的人。清水祖师庙是淡水在地最主要的信仰中心之一，里头供奉着蓬莱老祖。而庙方表示，祖师庙香火鼎盛，为了响应市府的食物银行政策，把日前庙方所办理法会的物资捐给食物银行，而对此区公所也非常感谢。所以非常感谢清水祖师一直以来也保佑的淡水，那这次我们清水岩的一些法会之后的物资捐赠给我们公所，让我们公所有更充分的物资，在一年的开始能够来照顾我们淡水需要照顾的人，代表公所来表达感谢的意思，也希望各位大家我们一起来了，大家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一起来关心我们淡水的弱势，让淡水更显得温暖。区公所表示，食物银行内有许多各界社会所捐献的爱心，而目前最主要都是来自庙宇的捐助。而对于祖师庙的善举，公所也表示感谢，也希望各界能够多多借由公部门的平台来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记者史端毅淡水采访报道。